这是一个 AI 生成的舞蹈动作，但是哥哥的脸和背影的观感实在差太多了。截取哥哥背对我们的舞蹈动作，把背景去掉，再加点描边，一个完全可用的像素素材就做好了。这是我 Vibe Coding 的一个工具，实现了 AI 创意到游戏时装的无缝衔接。我给它取了一个名字叫像素清洗工具。接下来我们就跟着哥哥的脚步，详细介绍工具是如何一步一步将哥哥洗白白的。工具的下载链接已经放到了视频的说明栏。正式开始之前，有必要了解一下工具的基本概念。它以项目为单位管理整个清洗过程，期间会产生一些过程文件。现在我们看到的是完成一次清洗工作以后的完整目录结构。我们先把它放到一边。在下载的文件中，我也附上了开发过程中的测试素材。这个配置文件目前可有可无。我们直接双击运行工具，新建一个项目，第一个 bug 就出现了，只需要用我们的手指长按，把它拖过来就能解决了。后续我会修复这个问题。接下来找到哥哥跳舞的视频。目前自定义目录的功能没有做，所有的项目文件都会在当前目录创建。点击创建以后，工具会执行逐帧的切分，跳转到工具的第一个界面。会把刚刚的缓存加载到播放器，播放器可以通过滚轮缩放图片的大小，按住滚轮可以拖动画面，方便我们用写轮眼观察图片的处理情况。这里可以重置画面，按下空格键可以让哥哥开始跳舞啊！他怎么又露脸了？好，接下来我们找到哥哥不露脸的大致位置。通过方向左和右键，可以一帧一帧的滚动画面。哥哥在下一帧就要露脸了，我们先把结束帧定在这里。可以通过滑块和手动输入的方式设置结束帧。如果你的起始帧不想定在第0帧，操作也是一样的。这时按下空格，预览的就是你选定的片段。在这里可以调整输出的帧间隔。我实现了一个自动计算的功能。计算出起始帧和结束帧之间的约束，取一个中间的值。下面将帧间隔调整到我反复斟酌的区间。OK， 就在这里结束了。现在预览的速度太快了，哥哥都抽搐了。哥哥真的太努力了。调整一下帧率，让哥哥缓一下。此时就可以点击开始处理了。处理完以后，信息栏这里会输出已导出多少帧。这个按钮顾名思义，重置这里面的所有参数。第一步的工作就已经完成了，我们可以点击下一步。目前的版本在没有点击开始处理之前，播放器是空白的。我们可以使用默认配置，点击开始处理，看看效果。可以看到哥哥被掏空了，身体里面还带了一点绿。由于背景颜色也是灰的，可能看得不是很清楚，那么就可以在这里切换播放器的背景颜色。看清楚了以后，可以按需调节参数，把背景去除强度调小一点。这个腐蚀边缘的意思就是对图像的边缘做无差别攻击，从边缘向内削掉 n 层像素 ，n 就是这个自定义的值。把这个勾上就可以清除内部的颜色了。这个最小清除面积的意思是，只有当绿色区域大于100像素时，才会被执行清除。哥哥本来身上没有一点绿，所以可以很放心的设置成1。这个参数的意义在于，可以避免一些身上本来带点绿的角色也不会被掏空的太多。这个内部清理强度我设置的比较保守，大家可以放心调到5。自动对齐一旦勾上，工具就会在每一帧画上这么一个盒子，然后计算出中心点，将每一帧按照这个点对齐。而底部留空只有在勾选自动对齐以后才会生效。在这个步骤中，最主要的是去除背景颜色，当然有一点瑕疵也没有必要死磕。可以直接点击这个路径，打开当前的目录，加载到你趁手的工具，处理一下就可以了。
在这里我就不做处理了。修改完以后，可以点击这里重新加载序列帧。但是需要注意的是，如果你再次点击开始处理，你修改后的图片就会被覆盖，所以要做好备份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可以点击下一步了。此时可以看到默认加载了512分辨率的序列帧，在这里可以选择更多的分辨率。目前看来，除了64像素，其他都是可用的。以512为例，来给哥哥描个边。颜色的选取，由于没有做吸管工具，我们需要借助一下外部的工具。工具已经放在了下载的文件里面，直接双击就可以运行。直接怼到你想描边的颜色，按下快捷键 C 就复制到了颜色的值。再次按下 Ctrl V 粘贴到这里就可以了。外描边可以自定义宽度，内描边的宽度默认是1像素，勾选上就会生效。点击开始处理。现在哥哥就描了个边，这时就可以点击导出了。点击这里可以直接跳转到输出目录。还想补充说明一下，素材建议使用绿幕背景，人物身上不要出现过多和背景相同色系的颜色。最后，我由衷的感叹 AI 技术的发展给编程带来的便利，让我这样的个人开发者在 Cloudcode 和国产大模型1个月几十块钱的包月服务加持下，也能快速构建一个产品。其实我对 Python、GUI 和图像处理生态一无所知，10几天时间可能只够我搞清这些库的常用函数，更不用说构建出一个完整的项目。工具后续还会增加新的功能，如果有使用上和功能上的建议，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宝贵意见，也可以来 QQ 频道和我交流。关注我可以了解后续的更新动态。那我们还是下期再见 ，See you。